分享一个苹果煮水的正确做法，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清洗干净之后对半切开，去掉这个苹果心，把它切成苹果片，切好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50个金桔，洗干净之后也是一样对半切开。接着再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清洗干净，去掉雪梨心，切成片。再准备15克枸杞，把苹果还有金桔、雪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500克开水，盖上盖子煮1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再把枸杞和冰糖放入进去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就可以盛入碗里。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，可以止咳化痰。